Aniado ay binolan para lit kita mi ajeh to simunita. Ay zamih zaan to sepatay aburat to sa adami ad kemi hausa. Uni usila malain mitaya taylu ke hau hananay kemi hausa. Matinang kita to zay akawaw kato un isaw kumapatay ay ato maduka ay. To ini tapaki ay akawaw tini i subal numita. Uni sa to no huatong binolan namin kemi hausa. Hinisa kuni u kamunoh ni. Tsit! Kuzaza nuniam unia asaka taluma nuniam sakohni uni u no huatung abinaulan aitsana tsa sakio paini tuna shilamala hanane azazan kemi hasa kato udai kemi hasa uni kumi pilihan isau tu sakataluma isau ataluma sakakatsawan uni satu anto amisto tatimur tu kemi hasa tsai isau ku zazan aiza anu paiza aitu tia taijo sien hanane nimita kemi hasa mahini tu isau hini saku kamu nusalikaka aya an hakya izau kuni o zak zai hakya zazanu nyamsa lihanau isau ku baru no salika kanamin aiza aji hanu mita asani maiza ai ku maiza inu tungpu hanane aza tuliran kemi hasa maiza ai ku kawa hakya itiza sakyo akiliman isa haiza an hakya kupi kaikits hanane akawa aiza asani kemi hasa am aji hanu mita uine kemi hasa o taizai amisasin kemi hasa ma isaun maiza itu kena kalihanawan azazan sakio asani ajihan numita hau asali kaka mahitza ai na ajihan numita阿吉哈努米达一定台九线，努瓦利亚奶奶努台湾以上。噶只在乌达蒂木来都，吉米好都达蒂拜吉米好啥？乌尼在以上古赞赞，阿努台尼一定以台巴吉米好啥？阿都台尼一定以努蒂木兰以都，啥巴拉日以上米里里斯都拜以哈南的阿赞赞，阿都南阳平原，阿都苏花公路、花东公路，哈南的阿都南回公路，噶都个一定西部的阿台一线，啥马拉只在以上古那赞赞对呢？24号凌晨2点半左右，在苏花公路12.5公里处，有一台北上前往宜兰的连。阿吉哈努达伊绍马克鲁代达巴克耶巴多吉米哈卡达拉万努花东古尼阿扎朱里拉伊绍乌尼萨多达达阿米塞吉米哈萨马拉扎扎伊绍古扎赞达布达乌尼萨多吉里瑞奇巴要伊绍伊阿要努十几年吉米哈萨伊绍古古穆尼扎阿米鲁多努卡林贵阿斯卡扎克伊绍达鲁马阿扎赞。花莲人要的是安全啊，所以我才讲说，这个每次之前的一些台风豪雨，花莲交通中断就不是差那十几二十分钟，可能是3天5天。尤其现在一些比较安全的路段，都是因为有一些截弯曲直跟所谓的疏花改。那以前没有这些工程的时候，就可以想象它每一次的这个风灾，甚至没有台风，只要是豪雨，道路就中断。那苏花公路给米哈萨达巴基多古达尼多古扎赞，马扎霍古马扎霍埃，尼萨古达德茂，巴布林卡米伊萨古卡巴海阿扎赞萨丘伊丁伊，希瓦埃阿米扎安给米哈萨2020米哈扎安马东多古伊尼亚苏花改。这个苏花改当初的规划是针对说，在这个苏花路廊上原来的苏花公路上有三个段落是这个比较容易肇事，还有比较容易坍方落石的路段，先做改善。最主要就是希望说能够提升这条路线上面的安全，所以当初的目标就是要提供。东部人有一条安全回家的路，就算是我们现在苏花改，现在就是三段的一个长隧道桥梁的一个工程已经完工了，但是原来的一个山区道路的一个形式，还是有30%-40%的部分还是一个传统的一个山区道路，只要是有一段是大雨特报，要做那个预防性的一个封路，那这个整个苏花改是没有办法通车的，所以说我觉得是这个问题是你如果没有办法做到100%的一个
安全性的话，你只要有10%的道路是裸露，然后有危险的话，你会造成说整条道路是中断的。一定的三月，一定要冬奥段，那么不论你少过你有缆车啊，那么不带爱39，我们都个爱溜溜，给你好个大老关有给那扎着你人，扎个大路嘛安在站啥？哎呀，安哈家一早过个不还要啥？我想这也许是不是有一些什么人为因素我们不知道，但是不能否认，那就是在一条弯弯曲曲的山路上，它在驾驶的操控性跟风险性是很高的嘛。那如果今天它都能够像苏花改，都是用所谓的直线的哦平路或者是桥梁或隧道，那当然在开车上一定会比较安全，而且比较好找。目前公路总局也正办理所谓的苏花安的安全提升计划，那这个计划呢，就是要来补齐，当初没有做的这个东澳南澳段、和平和中段，还有和仁崇德段，把这三段再把它补齐。那这个可行研究也在108年的12月的时候已经报奉行政院核定了。那目前我们正在办理综合规划跟环评作业当中，那渴望在112年的时候，这个综合规划跟环评能够报核，那在114年的时候就可以把设计跟用地做取得，那全计划也渴望在119年的时候能够全线的完工通车，那届时在跟国五衔接苏花改的这个计划呢，也同时来完成的时候，到时候整个苏花路廊上面就会有全新的一条完全新线的啊，这个通过隧道高架桥这样子哈的一条安全提升的道路。我们接下来当然希望它是整段都是安全的啦，不要说有些路段是危险的。那曾经在15年、20年前，或者说更早，当然那时候的交通状况非常的险恶，哦，会造成我们这里的经济非常的应该说衰弱。也因为夫妻分隔两地，所以造成很多的离婚率变高啦，或者因为交通运输不良，很多产业就不会愿意来花东做发展嘛。好，这都过去了，我认为现在也朝安全的一条路正在完成啊，我也期待说苏花安可以提早。Ini sapi sumat nak isau tina. Sekakapah nu tulir sakiu usebu kemi hausa. Nanti ni ijo jolin amih caan. Izau tuku sapi sumat isau tuniai. Nu tungpu hanane aca tuliren. Hai kapah sakiu izau isau kupi pabalu cok. Tu kausu kunglu hananai. Katukuhan 2003 amih caan sa. Mapata labu itini serta jensa jingkua hananai. Nika itini pihapiu kemi hausa. Suha kau hananai mitekatu kemi hausa usa.Datang kami hausa Uni na suha kau hanane Ham Min kami hausa Aka tukuhan 2011 Amih zaan matong sa Iza ku pifan tui no Huampau hanane kio Iti ni ilabu kami hausa Iza ku misapung kangan Sabo cecai Sa kio Sa kakapah ku liu liu sa Iti ni 2010 Amih zaan sa Iza wa zake kawa Na yulan ce Ni kacau nu luke Sa labake Sa ku batu te Nga sa iti ni Iba yu sa kami Tabaki Yai ku ini Aka wa sa kio Kasunu sa iso Ami Tuzuh tia suha kai.Hang cakap tu kohan cecai abu lat kami suka senon sama patu beli nuhan pausu isau tu ni sapi sakap pah isau dia suhua kai hananai misa itulang isau tu pai ni nasu hua kai kau itu ni 2011 meja kami harus cecai abu lat mite katu kau ni akan kau katu koh i 2020 meja an kami harus satu cecai abu lat sama tong tu isau kina jajan kau ni ada saya sekami makai kiti isau dia tu cecai suhua lu hananai.Tak kapah tu isau ku culir sa. Nika anu aje hang kami hasa. Jaya tak kapah tu adi dia. Sakio. Pai ni satu na jauh tempu kami hasa. Iza wa caku kamu. Aje hang sa tu sa isau mai jai usong siang hananai sa. Atu cecai isau ku jajan cai kataneng. Cai kataluai sakio. Atu cai kapi kala sa sikit isau dia. Kuo tau uhau hananai.Sa usaka dak tu isa nu culin nuka jizeng sa itiza satu isu au kami ya sukang lu hananai sa mahini tu itepalai ya haisan si lu hananai sa anu katu utuku ni utada mau tajai sa cacak
在沙土谷家己种，沙你爱土谷妈妈一只按沙叫，有你沙土一斤啷个一斤还沙，有沙个爱土喏，爸爸一只按一烧，买一只土枇杷，含含难土家己种一滴子。我觉得我们非常的强调，为了安全，然后为了便利，那现在单线道。我们很清楚知道说西部那个地方常常在假日的时候大塞车，更何况宜兰、花莲、台东，就是因为我们这边的道路就是单线，那我们这边有太多的人口要返乡，不要说在连续假日有观光客，有更多的返乡的我们的乡亲，所以会造成交通的大瓶颈。你只有单线道，你当初为什么不做两线道、一线道或三线道？那两线道又不可以保留未来量需要的需求，可是它一线道再满还是没有。所以我们常常走苏花回来，你知道说，当塞车的时候，我们走原来传统比较快，为什么？传统没有红绿灯嘛。所以它一定会动，只是比较慢的。可是我们走苏花梯的时候，它有限速50、60，你知道车流量一塞的话，那个是塞的话，那就没有办法控制时间的。109年全线通车以后哈，那我经过我们调查，它在平日还有在一般假日的时候，其实它的交通状况服务水准是相当好哦，都是在 A 级，也就是说都很通畅了。那至于会有一些说拥挤的现象，那其实是在连续假期的期间啊，那连续假期间当然是会有比较大的交通量啊会涌现。那针对这个现象，其实我们也有做一些连续假日的疏导措施啊，整个对苏花鹿廊的一个连续假期的一个交通疏导哈，我们大概主要是采取一个慢进快出的一个策略啊，那尽量让车流很平顺的进入到苏花改，不要在里面造成拥塞啊，因为长隧道其实最怕的是一个交通塞在里面啊。那所以我们从国五的交通下来之后啊，因为国五的交通量在苏澳交流道，它的那个苏澳端那个交流道，它下来的交通量基本上大概有50%是会往花莲方向啊，那另外50%大概会在苏澳地区或南方澳宜兰沿海这些地方做一个油气，好，所以我们在依照这个旅次的目的，我们把它做一个分流。怎么塞车啊？一定你太久线给你哈啥？我在这里让一首给那咱，你敢帮咱一首鼓溜溜？我比办哈那啥，可多一首歌在咱也打鼓，你赶紧扔。你敢啥个办？给那咱啥叫国公路局2017咪在按给你哈啥？一早在国比办都太久线，咪啥班都在咱提着爱，你敢嘛搞我一首歌做连侬可多来？这个地方呢，就是台九线要拓宽，所以这边是在大雨，所以这边的道路呢，为了拓宽变所谓的可能双线道。可是到尾巴去了又变成单线道，所以道路忽大忽小，只会影响到整个驾驶安全跟所谓速率，这个也是造成在为什么台九线假日还是会塞车的由来。它并没有达到所谓当时要拓宽达到所谓交通流量的纾困的那一种的当时要的那些功能，因为它塞车就挤压到就到193去了。所以变成它的整个当时的它这个车流量的达到一起，没有想象中当初那么好。我认为最大问题就是整个设计流量的问题比较严重，包括所谓的测速不同区段的测速出现这样问题。这是一小段，而且它分很多的段，所以很多段都在拓宽，一下变小，一下拓宽，一下变小，常出现的问题。这个花东纵谷的这个台九线的这个道路哈，那确实目前是有一些已经拓宽了，那有一些还没有拓宽。那我们公路总局后续还有两个这个花东纵谷的计划啊，景观大道的计划，那一个计划是花莲段的，一个计划是台东段的。那这两个计划哈，目前都在进行当中。那花莲段的这个计划，目前很多案子都在。已经发包施工中，我想现场那个当地的人也会看到有一些路段陆陆续续在施工啊，它甚至通车了。那预计那个花莲的路段会在113年的时候啊，全线的完工通车。那台东的这个路段呢，稍微晚一点点啊，但是目前也已经很多路段都陆续进行到开始做设计。那预计今年也会有一标
开始发包施工，那预计会在116年的时候，整个计划就可以完工通车。届时这两个计划都完成的时候，这个花东纵谷的这个台九线，啊，全线就会有4个车道，啊，至少有4个车道可以通行。那依照我们的评估，啊，那这个的服务水准就会相当的好。那花东中国给面还是我在咱爸爸说这阿爸了，你个按我这韩国做的给面还是没咋多个个人干，啥叫我你五十字路口给面还是挨着一绕，嘛总是一绕过啥比啥个不你个再个大大有门啥？其实时间性如果说会省很多的时间，其实不难哦。其实我们这边竖线都是一个也是一个障碍。都是50公里到70公里，所以我们时间加快也不至于，当然会疏解一些拥塞的，像过年过节会调节一些路线，会比较好通行而已了。时间上其实不会加快到哪里，啊，就是因为这样拓宽了之后，其实很多安全性的问题就出来了，因为我们这边的主要的。产业也是农民做农的，啊，做农的部分都要支线的部分要如何保障他们的行那个交通的安全，我觉得是最重要的。因为我们这次规划的路线并不是高架的部分，没办法做高架。如果真的要做高架，就没有这些问题。可是现在我们就是没有办法做高架，所以这个行车的安全要如何去？加强哦，觉得这个公部门真的要大力的给我们一个很好的一个空间呐。嗯，因为今天，而且我们这边从事农业，我们台东县老人化又严重，啊，这个行车方面哦，对老人来讲真的是一大考验，搞不好到这十字路口他都不敢开车了。前早期的公车都是跟绕着部落走的，可是连外道路以后拓宽以后，它就移到外面去了，它就脱离了部落的原来的交通核心的机能。所以待会你看，就本来旧的它移外以后，我们就要走出来了。那对老人家来讲是很大的，对，以前的。的道路都是绕着村庄走的嘛。其实这个区块，因为变成说，因为我针对我们自己部落，那对老人家，他们其实也不会骑车，哦，这个就变成我们的一个，就是进出他们要去看医生，哎，或是去采买的部分，他们会比较不方便，因为都老人家嘛，哎呀，他们也不会骑车。也不会开车，就仰赖着就是公车，公车又很少，他们又必须，你看我们这一段路走到前面，对，还蛮长的一段路哎，对老人家来讲，你看我们最年纪最大的也是93、94岁，你看他们特别喜欢一首多尼乌，你看就爱说嘛，啥子嘛就首古迪在搞，我就你看那古吉英那面多尼乌朱丽人诺爸爸拉吉。我们以稻米为主啊，所以我们现在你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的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你看绿绿油油的啊。外环道开设之后，台九线成立之后，你就会看到我后面会多了一条外环道，所以整个景观当然大概是在哪里？就在这个位置，就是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对，哦，哎，就这个位置，所以相对的，我们这边出入的农民一定要到这一块农地啊，所以一定会有十字路口的问题，就会产生很大的。交通安全的问题，所以这个要怎么克服？是到哪里啊？这一条路就是直一直到叶美大桥那边出去。嗯嗯嗯。这次的外环的规划是在这里，就是这一条东七线。不同的树嘛，所以它一年四季就会
闻到不同的花香。对，因为我是一个导人员，因为我很清楚我的亲戚是因为拓宽以后，因为他已经习惯不看红绿灯，这样被撞死的乡亲是比例是很高，所以我常常在车上告诉很多的客人说，你到东部开车把你放慢，因为我们到部落部落是很近，如果万一我们老人家没有看红绿灯走过去，你不要去骂他，因为他本来就是他的生活圈，是因为为了你们方便，然后改变了他的生活习性。这个我认为说，我们也必须要，政委必须要去宣导，没有所谓的说路权是我的，不是这样子。他们已经够委屈，他的，待会你们就我们去看了，他的房子被切一半，你愿意吗？他已经他一辈子住祖先留下的房子，为了路段被切一半，房子一半怎么住？所以有时候我们应该有更多的包容。所以我们的，我认为还是说国民的素质还是安全的，不能一直一直放在所谓的建设这方面。有时候反过来，我们本身也要去做检讨，我们是不是也尊重在地居民，也没有尊重整个环境跟伦理？因为土地就这么多，所以不能说一直用拓宽的角度，拓宽的角度。你的拓宽道路之后，你的红绿灯变多了，然后你的测速照相变多，你交通执法越来越严格了，所以反而是你道路改善之后，造成旅行时间会更长。那这个东西就变成说，地方就有一个高速公路快速道路的一个需求，这个呼声就出现了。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因为他现在红绿灯多，他的开的时间长，他就开始想到，如果今天是高快速道路，我就不用等红绿灯了，我就可以更短的时间可以达到我旅行的目的。那这一点在花东公路这段是非常严重的。为什么？因为你可以看到说，我们只有台东的人没有，台东现在已经没有那个国道客运，就是长途客运，台东现在没有长途客运可以到台北。为什么呢？因为时间跟火车差太多了。那追根究底，就是因为花莲台东之间并没有高快速道路。那是，但是对我们来讲，对我自己个人的一个角度来讲，我并不是很支持说要一定要开一条高快速道路。其实减少设置路口，对于道路的绩效来讲，当然是正面的。好，但是对于道路临近的这些住户来讲，某种程度来讲，它是不公平的。好，他住在马路旁边，忍受这些汽车噪音、好废气等等，但是他不能通过马路，他要走很远，绕很远，他才能去通过一个路口。好，那一方面对他们来讲，这个很不方便。那很不方便的结果，就是会造成有人直接跨越马路，那就又造成这个交通事故的一个潜在的问题。好，那其实我刚刚讲，就是说台九线目前它还是一个服务地区性的一个道路，它不是快速公路。好，我们不能把它当快速公路来看，它要多快要多快，它还是要以服务这个整个沿线的居民为它主要的一个目的。我平常每早跟好沙，一定是南花东快速公路，还有那一只古干木，一定是交通部公路总局，一只古比办一扫都买在快速公路，还有那，啥？因叫是跟好沙在一个过，再叫一定是109每早按每这个阿扎每阿姐。在106年评估的这个结果里面呢，是发现说既有的台九线的这个服务水准哈是良好的哈，是 A 级的。那显示就是说，目前的台九线的道路的容量其实是
足够服务民众运输的需求。那当初的评估哈，它因为经费高达800多亿，所以在经济可行性上是不够的了哈。所以那时候在106年的时候的结论是暂缓推动。那为了回应这个花东地区民意的这个要求哈，那交通部也在去年同意我们重新来启动这个花东快速道路的可行性评估。那目前这个委托案呢，也已经进行到其中报告的作业。那预计在110年的时候，这个可行性评估可以完成。那后续就视这可行性评估的结果啊，来办理后续的作业。因为上个月呢，我花东把林甘蜜都扎克在阿扎山上，我是欧西金号2030阿米扎案，为你拿苏花案，还能阿妈还没对上上个案，啥一周都过了海。亚伊赛亚苏花路五郎哈奶奶，第二是对台九线的花东中谷，爱赞米赞，把伊赛多尼阿扎赞，五十五岁吉米哈萨，第二2027阿米扎安哟，我哈米那扎赞吉米哈萨，五四线到多南面，啥巴萨对上，五尼萨多侬花东哈奶奶快速道路吉米哈萨，爱扎伊扎对上古比阿杰，多尼阿扎赞。你个单爱哈家啊，马开吉一首歌，你在一个另外啊，啥个个把很多主人，你在那边闹乱，打路骂，啥奶奶，我你给咪好耍，我哈哈哈，恁一首在那面在那面，只一米高，咪啥个么？